皮皮昨天晚上睡在这里，今天又不见了。现在去找一下，这边天没太阳了。他可能又跑到昨天找到他那个地方去了，找那只母狗去了。我去那边看一下，把这几个小屁孩拉上，走，帮我去找皮皮，走。昨天就在这个村上找到的，中午的时候太热了，把绳子给他解了，解了之后带着绳子就跑了，把他们几个小屁孩拉过来了，人多，一个大叔叔拖着链子跑在这边，还是在这一块，就在这一块，眼睛放大，帮我找。哦，你看，还是在这个老地方，这铁链子都还摔着。走，皮皮，回家。皮皮，过来，你们别过去，那只母狗会咬人。过来，皮皮，过来。皮皮，过来。你这都不听我的，皮皮，过来。那这只母狗好凶，嗡嗡嗡的叫。走。走，回家。对，我去我去，你把我弄绊倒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晚上就把你晚上就把你给炖了，我告诉你哈。走。走。我这这么长的链子做的，我的跟屎一样，这链子上。走。你看，这全是鸡屎，我操你了，我一会儿暴露屎。今天晚上吃狗肉。对对，你现在要吃狗肉。走走，他舍不得走，该走该走。不走，他那是舍不得自己的女朋友。哦，给他的女朋友。哎，这家伙跑起来，我还真的有点拉不住。你啥你都有份儿，你应该在叫他的小孩儿，把你激动个啥？走回家。几个娃现在去这样玩去了，我先把皮皮牵回家去，给他绑起来。听话还是蛮听话的，他就是一天到晚跑骚，到处跑，不着家。走走啊！撒尿吗？不撒尿就走，回去，赶紧走。瘦了这家伙，没有在寄宿院的时候肥了，那时候肥的都没有这个腰型哎。赶紧走，好好走。这家伙要是不乱跑的话，就比较乖了。如果是只母的话，可能就会乖一点。这公的一天到晚到处乱跑，我先喝点水，这跟着人家渴死你，饿死你，老实在这趴着，又把自己给缠上了，你缠上吧。哎呀，这傻逼狗弄的，一天得找你一趟。